呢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局面的理解与判断。今天呢，我们摆的是两位业余选手的对局。这个对角小目下的是比较少见的挂角。这个时候呢，白棋采用比较主动的一种方式进攻，再挂角。这两种这样下都可以，为什么呢？其实反过来你挂角啊，你可以反过来去思考，相当于是你走目外，人家来挂你的角，你可以这样去思考。因为这个角啊，并不是代表走星位就是角，你走小目我走目外，你走高目我走超高目，都是这个，只要能站到这个这一带，它这个名称都是无所谓的。现在呢，该黑棋先进攻，黑棋下了一个比较常规的下法，而且是现在相当流行的一种下法，就是一间高加。这个因为现在这种局面，就是说竞技越来越紧张和刺激的情况下面呢，就是高额的奖金刺激下面，大家对研究啊就越来越重视了，所以说很多变化都是通过局部的定式去延伸的，所以现在这一段时间呢，对这个一间高加这个变化就下的相当多。他们现在下的更多的就是走到这儿来就脱先往这儿拆，这样因为觉得这个比较复杂，然后压过来之后，然后再往这儿拆边，如果你虎住再来挂或者怎么样走，这样的话呢就打散局面，这也是一种下法。白棋也可以直接应战，这个时候呢拖这一步棋是对实地比较重视的一种下法。但是呢，在我讲这一步棋的时候呢，实际上恰恰而言，就是说黑棋它疏忽了一个这个定式基本的一个要素，就是争子。请大家来看一看，这棋如果白棋往这下，这是一个很正常的变化，这个我们就不多延伸了。现在呢，我们以实战为延伸点，就是当拖到这儿来，如果往这儿退，那么说这个棋实际上就是黑棋取外势，白棋得实力，但这样的情况下面，黑棋把握性不大，因为它损失的失控感觉太大，所以说走成这样的一个下法的时候呢，多半是往这搬一段。我现在先把实战图跟大家摆出来，然后呢，请大家看一看有什么不妥的位置。打吃，立，长。打吃，叫吃，提掉，尖住，长路，这是一个定式，而且这个定式呢也下的是比较多的，但是大家能不能在这个变化中间能找出一个黑棋有问题的情况出来？这个定式的一个要素就是在于争子有利。现在呢，请大家来看一看，如果黑棋白棋走到这儿，他是要你如果能打吃的话，他就往这搬，所以他不给你喘息的机会，才能把这个子吃掉。但是如果黑棋争不掉这个子的话，那么说白棋就不用这么损的去吃这个棋，他唯一就是把这个棋渡回来就完了。如果是这样下，被挡住肯定是不行。如果这样走的话，黑棋争子有利，他就会往这儿打吃，白棋飞，这也是定式的一种变化。这种变化呢，总体来说应该是白棋要稍亏一点。现在呢，情况发生变化了，现在这个棋啊，因为有了这个白子，它无形中已经起到引针的效果，那么说呢，这时候就不用按照常规的定式往这打，
逼迫黑棋落后手，那么说这个时候是可以往这儿打正，打到这里来，打到这里来，区别在哪呢？第一，黑棋无法往这包吃，因为包吃的话它长棋，这样的话黑棋棋形就崩溃。如果黑棋再往这跳的话，请大家仔细来判断一下，同样是走成这样的一个局面，那么说呢，这样的一个下法它就很薄，只有点，只有靠，只有逼住，都有先手。如果他尖到这儿来，缺少白棋提调和拐这个交换，那么说大家看得很清楚，这个棋形黑棋的这个棋形就很薄。所以说基于现在以上这些情况，我们可以认定黑棋在这个选择上面是出现重大的失误，他没有记住这样一个基本棋形是要有引针作为基本条件点。那么说如果要说现在我下到这个局面的时候，我知道需要引针，然而针子不利呢，那我们就要有效的去缓解它，或者去引申到别的方向去想，那么说这个时候可以考虑到往这长进行另外一种转换。白棋碰，这是一个手筋，这个棋你如果往这走的话，它是反打跑，这样就成了一个调子。所以说呢，这时候长棋四五包打，就会形成这样一个局面。然后这是白棋这个，然后再往这挂，这样就是一个正常的下法，这样就成功的把刚才黑棋的失误扭转过来。打吃，藏到这儿来之后呢，黑棋往这补棋，这是一个很正常的下法。但是呢，我不是很赞同这种下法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并不是说这个棋不好，而是像这样的一个对角心的一种布局情况，不利于黑棋走模样，这其一。其二呢，如果是刻意的走成一种为大控的那种态度的话，他要牺牲很多，比方说像这样的一个情况，他损了很多地，然后取得一个外势，才能拆边，才能开始经营它。这样的话呢，投资有可能过大，我说的投资就有可能是损很多控，这样的话损失过大。在这个局面下面，黑棋拆边，拆边白棋呢手脚，但这步棋呢出现一个很简单的一个错误。在这个时候，大家首先第一想到是自己把脚控补起来，然后再去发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自己如果不能手脚有根据地，守这么多空的话，还谈什么去扩大去发展呢？但是这个时候是一个错误的概念，因为请大家看到，当你走一步，黑棋下一手会走到哪里，你就知道难受了。这时候他走到这儿来是要为模样，那模样有一个基本点，就是第一，他有嚣张要点这一说，就嚣张要点，就是说张自己的控，张自己的势力，削弱对方的势力。那么说呢，这个时候这步棋才是双方必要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大场，甚至来说白棋跳比自己手脚都要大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我们可以反过来推理，就是我们把这个棋还原到这个手脚。现在在黑棋下，黑棋正到这儿来，那么说请大家看得很清楚，我这块控不是实控，它是一个虚控，是一个大的模样。那这个模样也随着我
走到的飞而增长，增长它的潜力和它的一种价值。这个价值虽然呢是很虚，我们不能用比方说像这样的棋，你要我告诉你们有多少多少空，那我无法告诉你一个确定的数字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很虚，但虚空不代表它不是空。飞起来之后限制白棋的发展，白棋现在无法跟黑棋在这里去比拼为空，因为越走黑棋这块空就越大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反过来推理，敌之要点也是我之要点，我现在往这儿跳，虽然黑棋要挂进来，但是这个时候呢我夹击它也可以攻击它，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，我跳过来之后呢，如果黑棋不在这里补棋的话，白棋以后打入很从容，你无法攻到，因为这边界太宽。如果打跑出去之后，那么说这当时弃掉的通过弃子走了一个外势，这几个子还会变得稍微的有点小问题。我说的小问题呢，就是说可能还反而是一个小小的负担。实战地角，但黑棋很遗憾，他走到这里来的时候，他应该明白自己在做什么，他做一个就是自己能为的，这样能为的挖了一块空地去做一个湖一样。那么说呢，你就应该把它经营好。在这个时候呢，这块空其实并没有经营好，你现在应该马上选择校长要点。如果现在走别的，让白棋在这里当官掉，那么说白棋的这个阵势一下就膨胀起来，黑棋这边就又有危险性。现在黑棋呢，他没有去这样下，他现在又来了一个一间高加，这步棋呢看似很正常，但实际上呢他脱离主战场，因为我们现在的焦点在这里。像这样的情况呢，请大家一定要注意，这样的空不是这样来围的，如果这样围空，那你这个棋就必败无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样围啊，虽然是围的是实空，但是呢你没有效率。这样飞虽然没有围到实空，是走得很虚，但是呢他实际上他间接的走到实空，是第一他没有让敌有发展，第二诱敌深入，通过诱敌深入的方式然后来圈自己的空，那另外一点就是延伸控制局面。走到这儿，白棋有很多种下法，第一种下法就是首先跳起，不要让人家那黑棋在这一带啊有很大的作为，然后再把它跳起来，这种下法。实战白棋选择的下法是很宽松很大局的一种，就是往这里拆分头，在这里分头，黑棋当然的一手是往这压住，然后白棋拆三，他这个棋想不要下的那么极端，他觉得这个棋我守的这个空我就很满意了，然后呢我来打散局面。所以说像这样的棋，我刚开头的时候我就说过，对角布局，这样对角布局不易走成模样，因为它的那种配合很低。现在黑棋虎住，这个棋如果不虎的话呢，它未来啊白棋这个棋就马上有掏角藏住，你得粘住然后再拖。再长就有这样一个掏脚的方法，
但是现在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对角星的形状，它暴露出它的弱点。这一带跟这一带实际上是毫无关联。他通过白棋脱先之后，他虽然围了一个比较满意的实控，但是呢，跟这边毫无关系。白棋、黑棋在这里损了实控之后，经营了所谓的一个阵势或者模样，但是呢，也没有刻意去经营它，造成了这里很多问题。我们现在就来看一看这棋应该是怎样来运作。我们现在先摆到实战，我们从实战的最后的结果来看双方哪里有问题，我们再回过头来剖析。现在实战是往这点挡，贴起关反关，走到这儿来，然后呢立开始挡踢翻断，就跳到这儿来，白棋往这掉一个，黑棋没有进行反击，黑棋飞一个围控，当白棋再往这儿藏的时候，黑棋这时再一藏，这个下法黑棋又获得一个主动权。黑棋把这道空围起来的时候，这边又成了孤棋，因为这个你如果不走的话，这一打吃，这个棋筋就死掉了。所以说当白棋如果往这虎住，那么黑棋呢再往这飞的时候，底下的空依然是我的，上面的外势白棋没有，白棋主动走出一块孤棋，那黑棋进攻控制局面。那么说这个实战图是白棋主动变化的，结果主动选择与变化，最后就下成了自己拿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造成了自己完全被动的一个局面。我们现在来看一看这个棋它问题出在哪里。现在像这样的一个局势，我们刚才已经检讨了黑棋的问题。黑棋第一就是对角星不以为模样，这第一。第二，就算经营模样情况下面，那你就应该贯彻意图往这飞，结果在这里花了更多的手续，丧失了自己准备作战的最佳的一种准备工作，现在反而是让白棋争得先手，在你这块大空里面去运作。现在我们来看一看这样的棋是怎么样来运作。现在如果以白棋来点，他的想法很简单，他觉得点得很实惠，然后呢以后再来拼。现在黑棋肯定是不能挡住，被白棋一爬，这个下法可以完全的否定掉，因为走成这个结果，这边攻不到，这边主要控已经被破掉了，所以他只能往实战挡住。如果往这藏住粘的话，那么说呢，黑棋飞，白棋啊只能往这拆，黑棋现在可以不用再往这飞了，黑棋可以直接在拆一，在这个空里面拆一，这样子全部都是实地化了，这样比较实惠。如果飞到这儿被打中，这有点假棋的味道，所以说只能补，这样补过来。相反，白棋帮黑棋走了一个助动力、助推器，把黑棋刚才很薄的棋自己都无法补棋的位置，把它补好了。所以像这种情况是不可取的，所以黑棋白棋如果是这样点脚的话是不好。
实战这样往那贴，我们大家一看就很清楚，白棋在这里完全是黑棋的对家，就是帮忙的 一方。因为当他走成这样的情况下面，虽然你掏了脚，但是呢你也让我这边虚空变成实空，我这个虚空本来又大，你让我变成实空，那我这就是大大的实空。然而呢你让我成为实空的情况下面，白棋在这里并没有增长多少，而且还暴露出这有断点的问题，所以这个棋是不可取。如果立到这儿来，黑棋可以不用在乎这一点小空，黑棋依然是飞棋，白棋还相反，这个棋很麻，他如果拆到这儿来，这个棋未来啊再把它挡住的话，这以后打入是很严厉，因为打入完了之后这里面很薄，这要补棋，这两个子也会受到这两边的牵制和加工。所以我们现在可以考虑到一点，就是实战的点角我们可以完全的把它排除掉。那么说还有哪几种下法呢？现在如果往这打入，黑棋就压住，这正好是相当于是二尖高加，你双飞燕我压住，你搬我藏，你点糊住退打吃，这样的话跟刚才那个结果大同小异，黑棋在这里走得无比厚实，对这边的围控虚控变为实控是起到很关键的作用。再第二，这样的棋虽然比刚才要很宽松的掏了脚，但实际上呢这个棋还有打入的味道，他们说白棋还是因小失大。那如果再考虑一下，如果是这样的一个局面，那怎么走呢？这个棋如果先点的话，人家这势必就会下得很厚实，我们可以用一种逆向思维的方式来考虑，就是说我们不用先在这里点，点固然是大的，但是呢我要前提是我要先问问你要怎么走，这时候可以考虑先在这里打入。这步棋是比较隐蔽的一步棋，如果黑棋在这里尖或者在这立，那么说呢白棋这个下边就有一个接应的情况下面，白棋就有可能在这里飞出去很轻盈。黑棋如果在这儿再要点要攻击我，我觉得很难受很不好逃跑的话，那我这个时候我再来点三三，请大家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我先修饰了一手棋，那这个局面就完全不一样了，因为我已经先手把黑棋这里压缩了，如果黑棋如果不在这里补棋，我未来还有逃跑出去的手段，这样可以把黑棋的空完全的掏掉。如果黑棋再往这补棋，那么说呢它的效率就完全的贬低，当初是这样的一个棋的时候它可以飞住，然后这样呢只用花一手棋来补，现在花两手棋补，所以说这个棋适应手的优点就在于看人家怎么动我再怎么走，所以这个时候可以先不点脚，直接打入。如果打入黑棋要强行封住白棋，那么说呢这个棋那就很简单，因为这个棋黑棋不具备吃掉白棋的条件，因为这块空太大就是太虚，那么说呢白棋来说的话它就有很大的空间去腾挪转换，这一扭断黑棋就很难受了。如果尖顶的话下得很紧凑来尖顶的话，这个时候可以从容的跳，它飞然后我飞出来，这种情况黑棋依然攻不到白棋，那白棋呢飞出来之后如果你不走，他以后再往这点，相反的
还对这几个黑子产生了威胁。所以说这个棋呢难就难在你怎么样去思考，因为在这里你的这一代动手是都很难受，都会让黑棋把这个最空旷的这一边把它补得很厚。那么说呢，我们就反其道而行之，先打薄弱的地方。你明知道这里有薄弱点，但是你不走，你去直接去打进它最薄的地方，这个棋就是一种策略。实战挡用长贴，他这就违背了下棋的一个大忌，就是不能为了局部一点点小的利益让对方下得更很舒服。另外说一点，就是当断到这儿来的时候，请不要往这儿打吃，因为往这儿打吃，白棋很厚的情况下，白棋走到这儿是棋形，因为力是很薄，这动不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断的时候它不能打，哦，它打吃你不能吃，所以它搬这儿，它是因为让你变为软头。那走到这儿还有悬崖勒马的机会吗？其实呢这个机会并不是很多了，因为大家看到在这里啊黑棋很坚实的情况下面，那么说呢在这一代来说的话，白棋实际上已经很难找到打入点，因为当你在这儿打入的时候，黑棋如果震到这儿来，请大家看一看，虽然现在还是像原来一样空旷，但是黑棋这几个字已经变得很厚了，那他就有很多特殊的手段去攻击你，甚至来吃掉你。也可以考虑尖到这儿，因为这个棋它永远是在帮黑棋下棋。断跳吊住，当走成这样的一个局面的时候，他断到这儿来，黑棋往这跳，那么说这个时候实际上是一个机会。这是一个什么机会呢？大家可以看长一个有先手，那么说我们应该反过来思考，实战跳到这儿来然后再往这儿退的时候，这反而把自己揪住了。我们要利用这个地方有上打下打的可能性，然后呢我们还要明确一个态度，就是当黑棋藏起来的时候它是后手，因为这两个子它不是棋精，所以说我们可以考虑直接在这儿掉，因为这里有很多先手，白棋要吃掉你这种棋是很困难的，所以说呢白棋在这儿下也没有去判断未来黑棋藏了之后是怎么结果，这就不能说这样下这盘棋呢就感觉到双方是下步棋思考一步，而不是先思考再判断再行棋。今天这盘棋就为大家讲解到这，谢谢大家收看。